大家好，这里是小熊美食频道，我是大熊哥，每天分享美食做菜小技巧。今天我们来分享芒果去皮的小妙招，不会脏到手也不留汁，我们一起来看一看吧。芒果原产于印度，芒果香香甜甜的，很多人都喜欢吃，而且芒果有益胃止吐、解渴利尿的功效，经常吃啊，对于我们身体是非常有好处的。现在又到了吃芒果的季节，那么我们就开始今天的小妙招。我们拿出一把水果刀，把头给切下去一点，然后大家注意看一下啊，这个深色的一点，这个就是它的中心点啊。然后我们在这中心点的上面，自己刀感觉一下啊，它里面这个纸啊，平着这个纸切下去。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刀工呢是非常完美的。拿出这一半，然后在这里画十字刀，刀切下去啊，不要切断。好了啊，我们全部切好了，然后这样掰开。好了，现在大家就可以吃到非常新鲜香甜的芒果果肉了。我们先来试一下啊，大家看一下，不流汁，手也不会脏。大家看一下，轻轻松松就能够把这个芒果吃到肚子里面了，而且手也不脏，也不会流汁，比网上说的用什么快条啊、牙签的方法好百倍。